像他一样天晴。那年秋天的风映入慌乱的耳机，那年冬天身边缺了你。如果春天梦里面没有你，如果夏天街角遇不见你，就算秋天的风带你回不到这里，我的心就像冰冷的冬季。今天搞了什么东东？春夏秋冬失去了你。先聊啊。对，我第一次见。我怎么过一年四季，有点生煎的香味吧？不是，就南疆。南疆啊。我独白出谁的回忆。做配料的呢？对。春夏秋冬放开了你。秋天晒干啊。你让我怎么平静，你的话就洗干净，把这根子修一下。搞完了我就洗一下。对，这里也洗完了，这里面半一盘的泥，土生土长里面的可能很多泥了。刚才对泥多啊。对，清水再洗一轮，我把泥修干净。好，行。这个搞干了，你说卤什么肉好吃呢？这时候浅浅再说。浅浅再说。那年春天，我迷失在梦里。那年夏天，像他一样。我休息一下这个垃圾。我切片。那年秋天，切片晒干。看我们怎么晒。对，那个大簸箕啊，对，把铺盖，马上就搞定了。对。如果春天，我帮你们讲。对，收工开会电视。如果夏天街角遇不见你，就算秋天的风带你回不到这里，我的心。那买的，钱多了好的，姑娘。啊，我有三个东西嘛。好。这个大猪腿要多哦。春夏秋冬失去了你，你把那些煎瘦好，等一下天黑了。漫无目的的胡言乱语，让我独白出谁的回忆。春夏秋冬放开了你，你让我怎么平静，你的话就像秋风无情，怎么去寻找春天的归期。烤猪腿啊，把它烤黄然后卤啊。这样收了浆了没有？可以了，拿去洗干净。对，放在我去洗饭啊。好，去洗饭啊。我饭煮好了哦，你还没搞好啊。烧的时候把太多火会搞到这个猪腿上面了。那慢慢搞吧。搞好了，你点火开始卤了。好，猪大肠也搞干净了。洗干净的猪大肠给它透起来。你先去帮我拿点南姜过来。好，透完了拿点黑料。把火烧完了，开始卤了吧。猪腿进锅，大肠也进锅，南姜、陈皮、桂皮、丑果、干辣椒、八角、蒜头、猴油、酱油、老抽、鸡精、盐、胡椒粉，半碗白酒、冰糖，加水，盖上盖子拿去炖，三炉炖，对，我看好，开火啊！春夏秋冬放开了。不是啊，哎，把这些柴烧完，它也就熟了。放这里，我让我慢慢烧。
春夏秋冬时期的你，用上材料我看一下可以怎么样。香了，对，行了。哎呀，漂亮啊！哇，让我独白出谁的回忆。让我独白出谁的回忆。春夏秋冬放开了你，你让我怎么平静？还切了吗？你的话就像秋风无情，怎么去寻找春天的？他等他来了，闻到香味没有啊？闻到了。淋点酱汁开吃，开吃开吃，老贾，切完再切啊。对。飘落，回到家乡的彷徨，保持着习惯的享